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先生，你好。你是叫杜立成吗？啊，对对对，我是杜立成。我是你的粉丝啊。你好，你好。很高兴在这里碰见你，很荣幸。我也是，我也是。能给我唱一首歌？唱一首歌吗？好的，好的。你想听什么？就来一首五角戏。没有星星的夜里，我用泪光吸引你。既然爱你不能言语，只能微笑哭泣，让我从此忘了你。没有星星的夜里，我把往事留给你。如果一切只是演戏，要你好好看戏。